真的喜欢你。昨晚睡得还好？啊，还好还好。哦，还好就好。昨晚我想了一夜，我觉得有些话如果我不说的话，我会后悔一辈子。不是那什么，我好像落了什么东西，我去后面找一下啊。天乐，在今天以前，我以为这些话我这辈子都不可能说。说吧。我喜欢你。我也不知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，可能是我无家可归的时候，你让少宇收留我；可能是我生病的时候，你过来给我送粥。我真的喜欢你。那什么，你别冲动。我没有冲动。喜欢一个人的感觉我知道，特别希望他好，会以他的喜怒哀乐为自己的喜怒哀乐，每天都想和他待在一块儿，跟他一块儿吃饭聊天，看他笑。讨厌他不跟我联系，讨厌他看别的女孩，甚至是60岁以上的大妈，我都会不高兴。天乐，我真的喜欢你。我吧，你可能误会了，我们俩之前的友谊你当成了感情，其实我不喜欢你。那个，你的意思就是说，你之前一直只是把我当普通朋友吗？天乐，你是一个成年人，你要为自己说的话负责任啊。那行，那个，对不起啊，今天的事儿你就当没有发生过吧。那个，我还有事儿，那你忙，我先走了。这怎么了？怎么还吃上药了呢？胃疼了。胃疼，严不严重？不行，上医院去。没事，老毛病了。他们俩怎么到这儿了呀？什么情况？我可没看着，跟我说说。刚才就这男主角带着女的去到处找工作什么的。你打我干嘛呀？这剧情就是这样的。真没事吧？
你这几天干嘛一直躲着我呀？没故意躲着，就是忙。忙也得注意休息，别总大半夜回来，要注意睡眠。那天的事儿，我会负责任的。那天的事儿，我是个男人，这种事儿我必须得学会担当。别往心里去，我没什么的，真的。这么大事儿都发生了，哪能当没发生过呀？你想担当什么？你一晚上都在喊梅兰妮的名字，你要想担当的话，去找梅兰妮吧。对不起，我知道这种事儿对于女人来说很重要，我就是想告诉你，给我几天时间，你让我冷静冷静，我想好了一定给你答案。我不是那种不负责任的人，这种事儿我一定会处理好的。又怎么了？这么憔悴，脸色也不太好。胃有点疼，睡不着，坐会儿。我去给你拿药。不用，刚喝了。你这总是胃痛也不是事儿啊，不行的话送你去医院吧。不用，也不是什么大事儿，可能晚上吃饭的时候吃急了，缓缓能好点儿。梅兰妮，我只是一说，如果因为胃痛，你住进了医院的话，你觉得天乐会是什么感受？什么意思呀？要不说你的情商跟智商吧，真都低到了极点。这有的时候同情和怜悯呢，是女人获得男人情感的最有效途径。你是说这样不太好吧？那你觉得呢？可是没有可是。总之你好好想一想，想通的话告诉我，我给你办入院手续。哎，你把我们都叫来说有事要宣布，什么事儿啊？你赶紧说呀！对呀，这都喝2番了，我可喝不动了。哎，不带你这样的啊！说啊！你不说我们走了啊？我和依然要结婚了。你是打算结婚呢，还是真要结婚？我真是要和依然结婚了，想好了，哥们儿，我先走一步了。不是，你逗我们玩呢吧？哥们儿，你可想明白了啊！这结婚跟恋爱可是两回事儿。这将来你要是再后悔，哥几个可就帮不了你了。我想明白了，结婚这事儿，早晚都得来，跟谁结不是结呀？依然人挺好的，能持家，人又好相处。不是，那我能大胆问个问题吗？啊？梅兰妮怎么办？不是，现在不问什么时候问？
梅兰妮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以前是，现在是，将来可能不是了。我叫你们来啊，不是让你们来诅咒我的，是想听你们说点好话，哪怕是最俗那种都行，什么百年好合、早生贵子、永结同心。来吧，百年好合吧，早生贵子，永结同心。同情和怜悯呢，是女人获得男人情感的最有效途径。友谊你当成了感情，其实我不喜欢你。谭少宇，我想通了。